大家好，我是中气爱。2023年3月中旬以来，我国大范围雨雪接连不断，无论南北雨量都大幅增加，各地旱情纷纷消除，江西、福建等甚至旱涝急转，寿成闪电的鄱阳湖也恢复了以往的万顷碧波。然而有这么一个地方，不仅每次降温没它的份儿，下雨下雪也不带它，成为我国天气中特立独行的异类。这个地方就是云南。从1月到4月，云南全省降雨稀少，遭遇严重干旱。这场干旱严重到什么程度呢？我们分4个方面说。首先，降水异常偏少。1到4月，云南全省平均降水量仅为44.8毫米，较常年同期偏少72.6毫米，偏少6成，比严重干旱的2014年还要少得多。省会昆明前4个月降水量更是只有8.4毫米，仅仅是新疆乌鲁木齐的1/9，位列历史同期最少。其次是干旱时间特长。早在2022年下半年，云南部分地区旱情就已经开始，还是以昆明为例，当地最近一次中雨还要追溯到2022年9月23日了，玉溪更是从10月底开始就没有下过一场透雨。第三是气温大幅偏高，从1月开始，云南气温就处于偏高状态，之后就没有再偏低过。3月以来，35度、40度高温更是层出不穷。5月初，甘热河谷地区连续出现41度、42度甚至43度高温，昆明也超过了30度，这就让蒸发量超预期增加，让土壤严重入不敷出，进一步加剧了旱情。第四是干旱面积很大，截至4月，云南全省85%站点出现气象干旱，滇中、滇东普遍达到特旱，旱区还越过省界，一路扩张到川西南、黔西和贵西。5月上旬虽然下了几场雨，但雨区很小，干旱面积并未有效缩小。从气候上说，云南的干湿季确实独树一帜，和东部不一样。其中云南的干季一般从11月开始，次年5月底到6月结束，其中4到5月为最干最热的干热季节。这段时间里，降水偏少达到顶峰，气温升高还导致蒸发量增大，所以基本上每年干热季都会有或轻或重的旱情，譬如2014年、2019年。但2023年，云南不仅降水量出奇少，去年雨季结束早，气温还持续偏高，蒸发量大增，3重不利因素互相叠加下，旱情于是一发不可收拾，以至于到了水库干枯、山火频发的程度。从目前情况看，今年云南旱情已是10多年来最严重的一次，春季少雨程度甚至比2009到2012年4年大旱更突出。可以说，这次云南干旱如此严重，和气候变暖是脱不开干系的。就在云南干旱越来越极端的同时，北印度洋和西北太平洋各有风暴胚胎发展，其中北印度洋孟加拉湾海面上的 91B 体型庞大，热量极其充足，是一个潜力巨大的未来巨型风暴。而我国南海中的台风胚胎 93W 虽然被副热带高压整得奄奄一息，但也生命力顽强，还在不停的旋转。5月10日起，两个风暴将远隔重洋，携手北上，给云南和华南甚至江南带来大范围降雨天气。但是因为 91B 的发展前景还有很大变数，而台风胚胎 93W 和 91B 的互动又特别复杂，所以这场降雨还有很大的不确定性。目前来看， 91B 如果很强很稀，譬如说登陆印度或孟加拉国西部，那云南雨量就会大幅减小，暴雨主力就会在广东广西。但如果 91B 加强有限，路径偏东，譬如说登陆缅甸，那云南就会迎来堪畅淋漓的透雨，广东广西雨量也会减小。目前各大超级计算机模式对 91B 的路径还有一些分歧，中西爱自研的 AI 模式艾坤认为 91B 将登陆缅甸，对云南来讲这是雨量最大的走法。总而言之，华南和云南即将迎来大范围降雨，干旱已久的云南也要下雨，这件事已经确定。但是这场雨到底怎么下，要看孟加拉湾风暴 91B 的脸色。91B 变坏，这场雨也会跟着变坏。这里也要提醒在印度、加尔各答、孟加拉国和缅甸西部的华人同胞，要密切关注 91B 的发展趋势，及时做好防御强台风甚至超强台风的准备，沿海地区要做好撤离的打算。好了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建议关注中期爱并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